镜头转来看国内，台中的新光3月正正发生起爆事故，其中一位死者33岁做楼层管理的陈碧智，今仔日是伊的告别式。新光3月的总经理吴欣荣有亲身到场来甲伊致意。另外，针对工课受影响的员工，正提计划互市府要求来补件，搁再送审。不过，面对着挂伫咧外口这物件，都法局是同意轻度的作业会当延长到3月底。带领一级主管亲身去念香，台中新光3月起报案罹难的33岁老管陈碧智26举行公祭。新光3月总经理吴金荣到现场致意，除了讲会提供大家罹难者家属1100万的补偿金，也为起爆造成社会困扰鞠躬会失礼，强调会把所有责任担起来。罹难的同仁，我们在这里要再一次的表达深沉的痛心以及哀悼。那星光3月会尽我们应有的责任，来对相关的后续有责任的处理。新光3月的证实，为着上千个厂商的员工已经规划好第2卖场合作计划，包括台北的南西店、甲信义新天地、台中的世贸中心、甲中英贵关酒店，还有台南新天地5大地点，提供受影响的厂商较多元的销售管道，也若向台中市府提送的人员出入计划25，因为文件无齐全，互督法局退回，需要各补件。该公司于2月24日减负的资料尚需补正。昨天25日已依规减退，待补正完成后重新检送备查，以立公安。新光3月换厂，还有物件约未清除，可能会落来危害公共安全。进前市府已经发60万和25完成改善，业者24提出电源申请，由专业技术认证，督法局同意电源到3月31日，也要求新光3月赶紧改善，做好安全维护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